我快饿死了，再晚就打不上饭了。艾花，我真想个猎给你。哎哎，你干嘛呀？你叫马丫丫对不对？我叫向辉，从我一进班的时候呢，我就看上你了，咱俩交个朋友好不好？向辉，你不许打丫丫的主意，没我的同意啊，他是不会和你在一起的。以你的才智和我的能力，我们火器公司一定可以在5年、不3年，我们就要准备上市了。 到时候我会祝你成为业界最优秀的建筑设计师。当你站在舞台上那一刻的时候，你都要感谢那个你身后最伟大的女人。结婚啦！结婚啦！向辉和毛丫丫要结婚啦！嫁给我。 你在哪？我在外面呢。你是不是去找童建国了？没有。合同的事情我自己会搞定，不用你管。我不管，我不管能行吗？这个公司就等着这份合同呢，要不然火器都关门了。不是公司的负责人，我心里有数。你可别忘了，这里还有我的股份呢。你知不知道你在干什么？何雨琪，你不要去。 怎么今天全都赶上一块放毛病了？工程部，麻烦再派几个人手过来。以后这种事情咱要及时通知我，不要影响客人的使用，怎么？你们两个过来，把那个正在维修中，把它带上。你们两个去客房部通知一下，再派几个人过来就去。喂，彭总，我是何雨琪，我已经在您酒店楼下了。 公司就指着您这单生意了，您就高抬贵手跟我们签了吧。您是地产界的大佬，是我们的前辈，您让我们晚辈好好向您学习啊。你知道我为什么愿意跟你们这么小的公司合作吗？啊，是是是，我特别感谢您给我们这次机会，我们一定会好好珍惜。是因为你。 我真的喜欢你，我喜欢你已经好几年了，难道你感觉不到吗？董总，咱们两个，男未婚，女未嫁，只要你跟了我，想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。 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紧张什么？跑什么？
男人征服世界，赢得女人；女人征服男人，赢得世界。今天晚上就征服我，好不好？ 随便打开客人的房门，如果您要找人的话，请您联系前台好吗？你开不开？不开我踢开了。你在找我叫保安啊？哎，干嘛？你这太……开！童总，啊，你们怎么进来了？刘火，刘火，刘火，你听我说，刘火，有什么事咱们出去说好吗？出去再说啊。有什么好说的？你们就这么谈生意的啊？ 有什么好说的？干嘛？你走开！走！叫保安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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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还想得到我这单生意，你做梦！你会付出代价的，你等着。哎，保安，等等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你还好吧？小姐，你没事吧？小姐，薛姨，我哥和雨熙姐真的好般配啊，一个是校花，一个是才子。那当然了，我可告诉你，小青，他们俩呢在大学里头就在一起了，都认识七年了，还不结婚，我都急了。你看。般配呀、啊，嗯，我告诉你，他们领证的日子我都已经替他们选好了。真的？ Yeah。 玉溪啊，你怎么了？你脸色怎么这么难看呢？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你不是跟火儿一块出去的吗？不要说了，我要一个人静一静，你们都出去好吗？好好，姐。王小姐，这是医药费的收据，医药费我已经交了。医生说，你再观察一晚上，如果没什么事也可以走了。不好意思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医药费交了就要走啊？你也太敷衍了吧！我这头都被你打成这样了，我还没有找你要营养费、护肤费、精神损失费呢。女朋友跟人劈腿，你就闹个鸡飞狗跳的，还伤及无辜，至于吗？如果是你男朋友呢？你能接受吗？我在说你呢，你说我干嘛呀？你再怎么样，你也不能动手打人吧？还好那个酒瓶没有砸中要害，这要是砸中这里或这里，我小命都没了。不能动手打人，也得看打什么人。那个童建国就是该打，
仗着自己有几个臭钱就做这种事情，我最讨厌人家做这种事情。不管怎么样，在酒店打人，他就是你的不对。私人感情的问题可以在外面解决吗？干嘛一定要在酒店解决？对吧？丫丫，丫丫，你没事吧？向辉，你总算来了。你看我这头，差点都要缝针了。谁打的？是不是你干的？啊？你还是不是个男人？你打女人？你有本事你冲我来呀！对不起，不好意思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什么对不起？都是废话。你打都打了，你打我呗。你打打打，给你打，你打我。哎，小慧，小慧，算了吧。哎，算了，算了，算了。他也不是故意的，他也道过歉了，付过医药费了，算了啊。交过医药费就算了，受伤的人是你，受罪的人也是你。对了，你报警了吗？赶紧报警，我给你报警，我现在就给你报警啊！赶紧报警！哎，别报警了，别把事情闹大了，你快走啊！这样吧，这是我的名片，有什么需要的话联络我，我会负责的。对不起。哎，你就这么让他走了？哎呀，你先坐了，你太够倒霉的了，算了。你还没跟我说他为什么要打你啊？误伤，他女朋友出轨了，被他发现了，生意都泡汤了。哎呀，不说他了，是我们俩，我们俩什么时候结婚呀？我妈都催我了。你妈她不是看不上我吗？她不是一直说我穷？没钱，没房，还没车，又是从小地方来的，我哪配得上你啊？我妈，你别听她的，我妈什么时候看不上你了？没有。得了吧，我这几年去你家听的那冷言冷语的还算少啊，所以我决定了，暂时先不结婚了。向辉，你别跟我说赌气的话行不行？我妈说什么你就甭理她，我说配得上就配得上，我说结婚就结婚。别碰我！我不是那样的，真的不是那样的。你听我解释好不好？我真的只是想去把那个合同签了，我没有想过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我这样做也是为了你，为了公司，为了我。我有让你那么做吗？我有让我的女朋友出卖自己去帮我做生意吗？可是我们真的什么都没有做过呀。没有做，都那样了还什么都没有做。你出卖你自己没有？你出卖你自己没有？我在意的不是她做了什么，我在意的是我的女人，我心爱的女人为了利益可以出卖自己。我就要跟你结婚了，我就要跟你结婚了。哎呀，你说何雨琦怎么可以干这种事情，太无耻了。轩逸，你先别激动。别进去，不一定什么事儿呢，你再听一听。火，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求求你一定要相信我好不好？真的不是那样的，我们公司连这个月都挺不过去了，我只是不想眼睁睁看着他倒闭。霍，你就能不能当做什么都没有发生过呀？我真想不到，我交往了七年的女朋友是你这种人。你走吧，我不想看到你。走啊！刘火，我知道错了，好不好？你原谅我行不行？我求求你原谅我，我知道错了。走，走，我真的错了，你原谅我。谢谢何雨琦，你也是读过书的人，怎么可以做出这种伤风败俗的事情呢？我们家刘火对你有多好，你怎么可以背着他做这样的事情呢？
太丢人了。妈，我们的事情我们自己解决好不好？不好，这不是你们两个的事情，也不是你一个人的事情，是关乎于我们刘家颜面的事情。太丢人了，你怎么还不走啊？滚，滚！孩子，我跟你说过多少次，漂亮的女人不可以找，漂亮的女人她不会安分守己在家里，漂亮的女人绝对贪慕虚荣。你说何雨其他不一样，何雨其有什么不一样啊？妈，你不要再说了好不好？你们先出去好不好？薛姨，走吧。哎呦，气死了！当你想哭泣的时候，我会永远陪伴。童话，这个时候你约我来这里干什么？你知不知道毛丫丫被人用酒瓶子给砸了，现在人还躺在医院呢。丫丫丫丫，你就只想着她，她是我最好的闺蜜，我怎么可能不关心她呢？可现在的问题是，我怀孕了，我怀了你的孩子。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跟我开这个玩笑干什么呀？你自己看吧。现在去医院干什么？怎么，你想不负责任啊？你还是不是人啊？童话，我求你了，行不行？现在就去医院把孩子打了，行不行？不可能打掉这个孩子的，你必须跟毛丫说分手，但是绝对不能出卖我。什么？我被解聘了？为什么呀？你们总得给我一个解聘的理由吧。通建公司咱们酒店最大的股东，这回搞出这么丢人的事儿，而且还被员工给看见了，你说他能善罢甘休？经理，您评评理，他耍流氓，他有理了是吗？好，不给是吧？不给拉倒，我还不稀罕了，这份工作我不要了，行吗？不要。你骂谁呢？我骂你啊，我骂的就是你啊！你们要怎么着那是你们的事，干嘛扯上我呀？五年，五年的工作没了，我被解聘了。这只能说明你不重要，你是一个可有可无的小人物，随时都可能被踢出局，这个道理你还不懂吗？你少在这儿瞧不起人。没错，我是可有可无的小人物，但这一切都是我自己努力得来的，不像有些人是有钱傍谁，丢不丢脸？至少我过得比你好，我不会像一只小蚂蚁一样随随便便被人踩死。你是有钱傍谁还有理了是不是？把我打伤还有理了？男朋友谁呀？刘火是吧？喂，刘火是吧？我见你。干嘛呢？和谁聊微信呢？没谁。你干什么去了？我到丫丫酒店去了趟，不让你去你也不去。我怎么去啊？丫丫她在这家酒店上班，让她看到咱俩一块出入酒店她会怎么样？你放心吧，我刚刚听酒店的人说
丫丫被我哥开除了。丫丫被开除了？还不是因为我哥那件事儿。我哥那个人向来做事不留情面。要不，我再帮你去问问他。行了，这事儿你就别掺和了。你哥那脾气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那你就一点都不担心丫丫？我有什么好担心的？你是她闺蜜，我是她男朋友，咱俩这种厚颜无耻的事情都做得出来，我有什么资格担心她呀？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我现在已经怀孕了，这是无法改变的事实。你永远都别想离开我。你是在威胁我吗？是，我就威胁你了，怎么着吧？我不能怎么着。这个事情从头到尾都是我的错，我能怎么着呀？向辉，你为什么不回微信给我？你在干嘛呢？你不是说你要爱我、关心我、保护我一辈子的吗？你都忘记了吗？回微信，回微信，回微信！喏，5000。就知道你打电话给我是为了这个，你的误工费、营养费、什么精神损失费都在这里面了。你这样看着我干嘛？好，误伤你是我不对，说吧，要是不够你说吧，还要多少？5年。我在酒店干了整整5年。我每天起早贪黑，我听别人的使唤，看别人的脸色，我有的时候连家都回不了。我眼看我就要升职了，我就要加薪了，我就要跟我男朋友租间好的房子结婚了。我现在又要重新找工作了，这都是你害的。你被解雇了？对啊，佟建国一句话，我就卷铺盖走人了。你说我冤不冤呢？这个佟建国真是太混蛋了，仗着自己有点钱就欺负人。哎。那天的情况你也看到了，我也是受害者，他逼我女朋友呢，我能不揍他吗？现在好了，到你这来了是吧？你不解气，走，陪你去找他，再揍他，走，哎，撒手，撒手。佟建国是谁啊？他是酒店最大的股东，他一口就能够咬死你。我是谁啊？我就是一只小蚂蚁，就他一个小厨纸，他就把我给吃了。你没有这份工作能死啊？干嘛那么看清自己啊？我就不信了，走，你去揍他。不是看清自己，这就是现实。我奋斗了5年。就无辜被解聘了，我一切都归零了。
送你回家吧。谁让你送啊？我才不是什么弱智女流呢。我告诉你，我们要谁啊？我是打不倒的钢铁侠。今晚放我过来，姐儿们扛得住。毛丫丫，你是全世界最棒的，你是打不倒的。这样比较适合你。我就凭砸你脑袋都没事了，这点小事算什么，对不对？同学，你知道我在你脑袋上看到什么了吗？什么？帽子，一顶大大的帽子，还是绿色的，还闪闪发光哦。说什么呢？啊？你说什么呢？你听我说，听我说，不是有句话说，要感谢那些帮助你的人，要感谢折磨你的人，因为他们让你更加强大。加油，祝你好运 ，Good luck！ 啊，老爷爷，你是打不倒的。要不是你喝醉了，我就揍你。你来这里干什么？你走，我不想看见你。合同已经盖过章了，你说好吧。何雨琪，我真的不知道要用什么话来形容你。你怎么能够那么理所当然地把这份合同拿给我？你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女人呢？你自己爱慕虚荣，你以为我也是吗？你看看我们在哪里？你看看外面，那么多年我们辛苦爬到这里，我们已经比大多数人过得都好了，可是你永远不满足。你为什么会那么贪婪呢？我要是你的话，我根本没脸再走到这里来。你有没有一点点你自己的自尊心啊？对，我虚荣，我贪婪，我没有自尊心。你还能把话骂得再难听一点吗？这份合同能改变公司和你刘火的命运，你就抱着你的自尊心过一辈子吧。我不需要，真的。你赶快拿着你的合同离开这里，我一秒钟都不想看见你。在一起七年了，无论是工作还是感情，你能对我多一点理解，多一点信任吗？你从来都是考虑你，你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为了你的自尊心，你就放弃公司的前途，放弃我们两个的情感，这就是你想要的吗？我真的很庆幸在我们结婚之前发生这些事情，听到你亲口说出这些话来。原来我们不适合，
玉琪，我们一点都不适合。这是安查尔先生，国际财团的主席，他要兴建一个大型的七星级酒店，你把这个消息尽快告诉刘火。可是这么好的消息，你为什么不直接告诉刘总啊？你是他的助手，你说的话他会听的。Lisa，以后我们见面不要告诉刘火好不好？哎呀，情绪不错呀。这么快就从失恋的阴影中走出来了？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装还能装得再像一点吗？假装坚强谁不会呀？好了，别废话了。我今天找你来是有件事想请你帮忙。找我？我能帮什么忙啊？国际财团主席安查尔即将要在博悦酒店举办一个酒会。然后呢？我没有请柬。然后呢？我想你帮我混进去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曾经在那里工作过啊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为什么要帮你啊？因为我要见到安查尔先生，然后想办法拿下他七星级酒店的设计项目啊。Hello，刘火，听得懂地球人的语言吗？看着我的嘴型啊。关我屁事儿。不会让你白帮这个忙的，我不稀罕。不稀罕，怕是做不到吧？我早就在想，你被辞职不单单是因为我那件事的缘故吧？怕是你自己在那里早就混不下去了。现在别说帮我这个小忙，搞不好你自己要走进酒店都有问题了。嗨，刘皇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跟你说，说到这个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本来我大堂经理干得好好的。我在酒店人见人爱，花见花开呀，眼看着马上就要升职加薪了。再说了，你凭什么说我做不到啊？我告诉你，不要拿门缝看人啊！我在酒店整整干了五年，哎，这酒店上下大大小小的部门，我哪个不熟啊？别说什么商务宴会了，就是大明星的婚礼，我也都能带你进去。都是因为你把我的大好前途给毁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说，怎么就能够那么轻易的放过我呢？现在你帮我这个忙，我可以给你一份工作，再给你千分之三的期权股份。你公司上市了？指日可待。画大饼吧，1/3值多少啊？几百万吧。多少？几百万？真的吗？前提是接下这个项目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我只要让你跟安查尔说上话，就那么简单？一言为定，干杯！哎，等一下，为了我们的合作，干了！会挺盛的，这么多人。还行。哎，你看我这衣服好看吗？我特意挑的。什么衣服啊？我只看到你裹了一条棉被啊。懂什么呀？我这衣服多好看，后面不能露。什么东西啊？哦呦。哦呦，干嘛呀？这被人看见了多不好。什么啊？你这样挺好的，你拿掉拿掉。我不拿。哎，你是什么时代的人呐？露点背怎么了？你围着这个，大家都会看我们，觉得你很奇怪，我们行踪就败露了。我穿越回来的行吗？我不拿。
你拿掉。你干嘛呀？我不拿。你拿掉，你还想不想住？哎呀，我不拿了，我不拿。你拿掉，拿掉，别吵。苏州，为了千分之三的股份，看好了，不要了，别吵。看得这么入神的，要不要跟你男朋友去打个招呼啊？童总，今天我是您的女伴。知道就好。童总。好。哟，那什么火？刘火，哼，你也是个男人，知道什么叫戴绿帽子的滋味吗？这点何雨琦做的比你好，这叫什么？这叫良禽择木而栖，这顶绿帽子你戴定了。是吧，雨琦？走。刘火，小不忍则乱大谋，别忘了，咱们是来找安扎尔的，不是找童总的。怎么有一天我要让他后悔？好了，走。各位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今天真的特别高兴。看见那么多的老朋友、新朋友盛装的来参加我这个酒会，我更觉得非常的荣幸，可以为大家筑起这么一个交流的平台。我准备了一些我喜欢的红酒、小点心，希望大家一面喝一面吃。啊，还有，我有一位老朋友，相信大家都认识的童建国先生和他的女伴何雨琦小姐，他们会为大家共舞一曲。现在鼓掌有请童先生、何小姐，谢谢，谢谢。你会付出代价的。这顶绿帽子，你戴定了。